2023年春节对于我国人民来说具有非常重要的意义。这是第一个疫情管控完全放开的春节，是第一个不再受各种约束和管控，能够阖家团聚的春节。很多人踏上了返乡的征途，享受阖家团圆的幸福时光。我国自古以来就有春节和其他重要纪念日燃放烟花爆竹的习惯。不过，随着经济社会的发展，特别是环境保护和安全生产管控力度的不断加强，燃放烟花爆竹的负面效应越来越凸显，尤其是严重污染空气，极易引发火灾。我国因此对燃放烟花爆竹实施了限制性的措施。在大气10条发布之后，国家对各省空气质量改善提出了明确的要求，并且设置了相应的考核标准。为了完成空气质量的改善任务，各省分别出台了各种深化空气污染治理的严格管控措施。常规的强化工业燃煤污染的治理外，针对特定领域的细化措施也纷纷出台，比如机动车扬尘治理、餐饮油烟治理、烟花爆竹的燃放管控、挥发性有机物治理等等。通过全方位的整治，各地空气质量普遍有了显著的提升。今年春节正是刚才提到的特殊节点和重要的意义。很多地区的人们为了舒缓和燃放3年来受疫情折磨的巨大压力，也为了重新拾回传统节日的浓厚氛围，即使在烟花爆竹的禁燃区、限燃区内，也开始不受节制地进行燃放。很多地区的生态环境、公安、城管等部门在舆论的巨大压力下，根本管控不过来，也可能根本不想去管控，于是造成了燃放失控的局面。春节期间，全国有1半以上的区域空气质量出现了明显的下滑。对于环保部门的来说，新年伊始，空气质量的大幅下降，必将对全年的任务的完成造成巨大的压力。这就需要在今后的时间里采取更加严格和有效的措施，来消除这种不利局面。因此，压力可想而知。但是作为民众来说，虽然也知道大量燃放烟花爆竹对空气、对安全、对健康的不利影响，但是春节期间的氛围也是重要考虑因素。所以今后对燃放烟花爆竹的措施势必还需要进行相应的调整和优化，不能放任不管，也不能实施一刀切，要在考虑地方实际和加大宣传的基础上，因地制宜，科学规划，兼顾各方，稳步推进。这个过程其实就需要检验环保部门的监管的智慧了。